山水画、冰雪画法很简单，看完你也会。准备国画留白媒介剂，倒入碟中。一，先用干净的留白剂画第一层，画容易产生积雪的树枝顶部。二，留白剂调较深的墨画第二层，与第一层之间自然出现冰晶纹路，调更重的墨画第三层，冰雪树挂的感觉就出来了。三，浓墨空白处画之干，目的是进行衬托。四，用淡墨画远景，增加层次，淡墨不会把之前画的阴调，能出现明显的边界，概括用笔画些树形。五，留白剂调淡墨画些远处的水泊，画些远山，画个钓鱼的老头，小船。留白剂抖点，待干后中等墨色刷背景，刷冰面。这就是冰雪画的技巧，点赞收藏吧。